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现在我们进入了一个随时在拍照的时代，不管是自己喜欢拍还是喜欢被拍，总会不知不觉地把自己放在影像当中。大佬看面相的时候更喜欢看照片，为何呢？在这里我说个技巧，因为任何人交给看命理师的照片一定是自己喜欢的，那么习惯性以什么姿势留给自己经常翻看的记忆就一目了然了。那么哪些照片代表了衰运呢？也就是说照相需要忌讳什么呢？今天大佬就跟大家聊一聊。一，不能在这十处拍照。一，忌在墓地拍照。墓地乃大阴之地，无论是普通人的墓还是一些名胜古迹，都不要随意拍照，更不要与陵墓合影。因为在风水学中，墓地本身就是阴气聚集之地，气场非常复杂，且煞气较重，和我们的生气是相互冲突的。如果我们在墓地照相或者是合影的时候拍到了墓地，这对于我们来说是非常不利的，非常容易导致我们受到阴气的袭击，导致自身阴阳失衡，从而影响我们的运势甚至是健康。二，忌在阴气重之地拍照。在风水学中，凡事讲究阴阳平衡，俗话说独阴不长独阳不长，也就是这个道理。如果我们在例如医院、坟场和殡仪馆、屠宰场、少人居住空屋、僻静的屋院等阴气很重的地方照相，则会导致阴气侵袭，容易导致阴阳失衡，从而影响我们自身的运势，不仅对大人不好，对小孩影响更甚。三，忌在塔下拍照。塔在风水学上的作用自古以来都是为了镇守地方，维护安宁，用来辟邪的。倘若有人站在塔的正下方拍塔，看起来就像是拍照者在被塔镇压，或者有人会直接站在塔的正前方与塔合影，这样就相当于被塔直插后背，都是对人不利的。所以如要与塔合影，人最好站在塔的侧边位，这样看起来会减少很多的不适感。四，忌在旧屋旧地拍照。长时间缺少人气的旧屋旧地阴气都比较重，如果人随意拍照，难保会拍到不干净的东西，惹祸上身。并且俗话说进屋叫人，进庙拜神，就算是荒废了的老房子，人贸然闯进去也很容易倒霉。五，忌在电梯内拍照。电梯内的天花板不要拍照，命理学认为死后的灵魂喜欢站在电梯顶上游荡，进一步的说地下室也谨慎拍照，无论你是住在地下室还是去地下室参观均如此。六，忌在寺庙内拍照。一般来说拍照摄影都有着明确的目的，都是有心的，然而寺庙里的菩萨是无心的，有心的渲染能够得到菩萨的许可和喜欢吗？再说一些古刹名寺明令禁止拍照摄影。其一，在古树下拍照。古树的树龄一般都有几百年，有的甚至上千年，迷信的说这些树都已经成精成怪，都有灵性。不光古树成精，古树上还会依附各种的妖体魔咒，拍照摄影会不会把这些妖魔或者符咒导引到自己的镜头上来呢？那是很难说的。如果你不信，多多体验几回，然后把心得体会告诉我好不？八，记在老房子和老地拍照。老房子和长期不受欢迎的老地方有沉重的阴气，如果人们随意拍照，他们会弄脏东西，惹上麻烦。俗话说进屋叫人，进庙拜神，即使是一栋废弃的老房子，人贸然地闯进去也很容易倒霉。九，忌在隧道山洞口拍照。因为这些地方往往是通向另一个世界的接驳点，大佬提醒朋友们少许朋友犯规，果然后果不妙。十，忌在高压线墙角边等拍照。有一些朋友在野外取景时会蹲在墙角边拍照，有时也会将高压线收进取景框内，殊不知犯了忌讳，往往会给自己带来难解的煞气，导致自己运势一落千丈。二，不能和这些东西合影。一，不与老树老屋合影。这里的老不是说自家的旧房子，而是上百年千年历史悠久的意思，除了老树老屋还有古井等等百年以上的古老景物都不适宜合影。千百年的景物自身长有灵气，会给人们庇佑，但是生命的栖息和归属地，所以也庇佑着我们看不到的灵物之类的，拍摄又可能拍摄到肉眼看不到的事物，这是对他们的一直打扰和侵犯。老人家都常说不要到一些很古老的地方，是有他们的道理的。二，不宜于墓地合影。不在坟场
墓碑前拍照是很多人都知道的，但偏偏有很多人喜欢在出游和风景名胜地的墓林合影，以纪念到底子弟。作为观光地的陵墓一般都是皇室陵墓，建造壮观宏伟，也难免大家想合照的。但是这个禁忌其实有不少人都有过经验教训的，不是回家病了一场，就是心神不宁等等各种不好的事情发生。三，不与塔合照。自古以来，塔在风水学上的作用都是为了镇守地方，给当地辟邪用的，所以站在塔的正下方拍照，相片所呈现出来的就很像是人被塔镇压一样。还有一种直直地站在塔的正前方与塔全身合影，同样不妥，像塔直插人后背一样。如果能与塔合影，人最好在塔的侧边位，就能够减少很多不适和不吉之感。四，不宜与年代久远植物合影。不要与年代久远的衣物家居合影，例如年代久远的家居衣物古董等，因为这些物件经历年代久远，身上的气场较为复杂，非常容易影响我们的运势，导致我们阴阳失衡，从而影响我们的运势甚至健康。五，不要随便与他人合影。这点主要是出门在外，不管是各大商场活动还是景点，也有骗人装扮什么角色而吸引人流。如果是什么卡通形象也没什么，但是有些景点是为纪念某伟人而设计的，就习惯找相貌类似的人坐堂，因此也吸引了不少人与他合影。如果日后坐堂的人逝世的，有和此人合影的人可能会面临各种家祸人祸。六，基于神像合照。佛像神像哪怕是木雕泥像非真身，也都是被供奉的神圣，是精神体的寄托，普通人随意拍照实为对神佛的大不敬，如果再贸然与神像合影就更是严重。并且对着文化古迹用闪光灯拍照本身也是一种破坏，从道德的准则来看也是不建议拍佛像神像的。七，忌和不认识的小孩同框。好多人外出旅游特别喜欢拍照留念，但景区行人较多，往往会在照片背景里面拍上其他大人小孩或是一些负面信息，若碰到应及时删掉，不然会对你的运势造成影响。小孩寓意小人，若照片里出现小人就会导致你的事业发展受阻，容易遭小人嫉妒暗中设绊，因此拍照时一定要注意背后有无行人。三，拍摄最易带衰运的七种习惯。一，夜间不宜对着镜子照相。现在很多年轻人都喜欢自拍，特别是夜晚夜深人静的时候，喜欢一个人对着镜子随意摆拍，这其实在风水学中这是很不利于自己运势的。夜间不宜对着镜子拍照，尤其是自拍更是不宜，因为在风水学中镜子属阴，映射出来的世界与我们的阳人是相反的，容易招阴，而且镜子在风水学中具有反射的功用，会反射煞气，容易对人的运势造成不好的影响。二，孕妇不宜在阴气重地之拍照。怀孕后不能在例如医院、坟场或者殡仪馆、屠宰场、少人居住空屋、僻静的屋院等阴气很重的地方照相，因为在风水学中人体是阴阳平衡的，而孕妇又身体较差，在这些阴气较重的地方拍照容易导致阴阳失衡，不仅对大人不好，对胎儿更不好。而且有很多老一辈的人会跟年轻夫妻说怀孕不能拍照，闪光灯会把胎儿魂魄摄走，其实这也是旧风水的说法。从科学的角度来说，闪光灯一闪一闪的可能会影响胎儿的感官，令胎动加剧，因为拍摄时准妈活动较多，加上闪光灯的影响，宝宝会感到不适，所以准妈在拍摄一段时间应稍作休息。三，谨慎翻拍人物老照片。有些人喜欢拍老照片，但人物老照片不易翻拍，如果真的需要拍摄则一定要在有足够光线的地方，谨慎夜间翻拍。四，情侣不易在山顶合影。爬到山顶相当于征服了一座山，几乎没有人不留影，但是要注意恋人最好不要在山顶的最高峰合影，不然恋爱就像这个过程一样，也容易定格登顶，然后就走下坡路了。著名作者李敖就说过，不一起下山也是这个道理。五，夜游时最好不要乱照相，否则不明物体会入镜与你合影。相机和我们的眼睛不一样，它有时候会拍到肉眼看不到的东西，再加上晚上光线比较昏暗，拍出来的照片会比较模糊不清，
就算是很正常的东西，也可能会看着诡异，令人产生不安的感觉。六，谨慎拍摄睡觉时的人。拍摄睡觉的人，拍不好容易拍出问题来，这一点往往婴儿的父母会犯规，提醒你要谨慎哦。因为胃理学认为人在睡觉时容易灵魂出窍，所以拍睡觉的人容易把灵魂拍摄进来。即不能拍老宅的烟雾，老宅内的烟雾不能拍照，突如其来的烟雾可能是某种未知的东西闯入人间的心照，若拍下来有把它带回家的可能。老朱认为对于莫名其妙的东西都要谨慎拍照，除非你是专业摄影师。照相不仅给我们留下一段难忘的历程，也不仅仅是一门技巧，更重要的是我们要懂得正确的照相地点时间，明白旅游照相的禁忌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玩得开心，游得痛快，让自己快快乐乐每一天，风生水起好起来。好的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愿您时时心清静，日日是吉祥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